台湾半导体产业被称为护国群山，而为了支撑山体，除了需要充足的人才与水电资源，还要有许多特殊耗材来辅助。我们公司成立是因为半导体的公司需要的一些无尘室里面的耗材，因为当时做半导体工厂在台湾新兴的一个行业，因为我本身的背景是从 TI 的 公司出来的，所以我们对耗材有一些了解，那我们就开始就成立这个公司来提供给我们半导体工厂所需要的这些耗材。如今台湾已是全球科技重镇，对于无尘室耗材的需求更甚，因此陈董事长不止生产口罩，也与国际厂商合作开发其他的专用耗材，供应国内各大科技厂。 那我们这个耗材呢，除了口罩以外，还有其他的这些东西，包括帽罩啦、鞋套啦、手套啦，还有一些小插电啊，无尘室里面用的一些扣鼻子，那是要缠纤维的扣鼻子，在国内那时候还找不到，所以要从国外进来的。为了确保产线上每一片口罩都符合规范， 进入口罩生产线前，所有人员都要先经过消毒SOP， 而原料与成品也要经过层层检测与把关。原物料到货的时候呢，我们会先做数量规格及外观的确认，做这些基本的确认以后，那才会进行入库。作业人员他们在料架上架之前会再做一次外观的确认， 生产出来之后呢，我们每一位的品管人员会再做一次100%的成品的检验，没问题的话才会进行包装。这时候我们线上的人员呢会定时做耳带的这个拉力的测试。为了让消费者能更安心使用，除了在厂内进行自我把关，公司甚至将口罩送到日本进行粉尘、细菌、病毒等保护力的检测。 目前已有100多张来自各第三方检测机构的检测报告。 2018年的时候没有申请那个医卫福部的一些医疗的许可证，还有贩卖的许可证，因为这样子我们被政府归纳成为口罩的国家队。那我们去年一整年，因为政府有提供给我们一台口罩机，我们原来的系统还是继续提供给半导体在用。 那政府给我们那一台呢，我们就专门提供给政府要用的这些医疗用的口罩。在2020台湾疫情爆发之际，公司也成为口罩国家队的一员，同时为了保障原先无尘室口罩的产能，陈总经理坚持不挪用产线，让台湾的护国群山没有后顾之忧。 我们是因为半导体而成立的公司，我们只要要负责任，对半导体工厂要负起这个责任，所以我很坚持还是要提供给半导体工厂。不只专注于现有的品项，陈总经理为了能因应大众需求，正研发更多不同功能的口罩，让口罩能更人性化。公司就是也朝向着开发机能性的口罩，例如说就是我们因为现在可能夏季比较热，因为天气热我们容易流汗，那所以我们正在开发这个凉感的口罩。目前的研发就是朝这方面去走，就配合我们能够带血舒服又凉爽又能够杀菌，不会造成二次污染，这是我们未来的口罩的一种走向。 因为有这样一群尽心尽力的支援团队，让台湾的产业链更加稳固，而透过不断的研发与改良，也为大众带来更舒适、更环保的产品。